老罗特搜你该知道的关键字。本土病例有49509例，境外入了65例，死亡个案是31例。10月4号，北市选战，选战倒数53天，每天至少一则政治新闻，已经成为生活娱乐的精神粮食。上周六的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竞选总部成立大会，包括前副总统陈建仁、行政院长苏贞昌、总统蔡英文和副总统赖清德，上万人齐聚到场响应。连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王必胜都协同妻子情谊相挺，不仅赖副总统喊出台北是疫情的开始，陈时中也当仁不让，现场金句连发。当我生长在台北，在台北成长，在台北成家立业，我对这座城市有深厚的感情，所以我义无反顾，因为台北就是我的家，就是我的故乡。讨厌民进党的一贯伎俩已经没有用了，已经没路用了。讨厌民进党有没有用窝不知道，但根据最新 TVBS 民调显示，目前台北市长参选人国民党蒋万安以40%支持度领先，无党籍黄珊珊23%占居第二，民进党陈时中则是22%紧追在后，40岁以下选民较多支持黄珊珊，蒋万安则在50岁以上遥遥领先，而不喜欢陈时中的人高达51%，比另外两位候选人加起来还要多，相当于在路上随便抓两个人就会有一位讨厌陈时中。针对赖副总统助选失言，阿中则表示疫情真正的破口需要长时间研究才能了解，羞辱台北市民也不是第一回，所以请陈部长很明确直接的表态，你到底认不认同赖清德副总统的说法，而不要怕得罪你之前的长官。台北在疫情承担我们是最大的受害人，因为我们是都会，原因是什么他去研究嘛，说那就等他研究完再来当市长吧。3+11不是破口，桃园诺富特群聚也不是疫情的开始，还有病毒从万华扩散之前，新北和宜兰都出现过病例，但是要怪就怪病毒从天而降让万华变成破口，全台湾陪双北一起坐牢，民进党清洁洗地大队出动，现在的定调是疫情的起点在武汉啦，疫情开始在中国的武汉，所以它又叫武汉肺炎，整个疫情开始就在武汉了，这一开始我们会称作武汉病毒，我想在说我歧视或伤害台北，这种是一个污蔑之词了哈。我想竞选讲这样是不太好。江委员批评我这个事情，那他又替台北做了什么事情呢？他是这个针对我们台北市的市民的体恤，而不是这个所谓的，我觉得有点断章取义了。不是走私是超买，不是网军是小编，不是欺骗是碰风，赖副总统也没有失言，而是体恤你各位台北市民，不要太不满。黄珊珊也在上周六合体助选时代力量议员参选人，获得前实力立委黄国昌、好宝宝奖章一枚，但党主席陈椒华澄清，不代表本党立场。黄珊珊副市长能够跨越党派的界限到这边来帮市民献上祝福，我非常的感动。我不是台北市市民，但我如果今天是台北市市民，国昌的这一票一定投给黄珊珊。布吉纳法索，继老俄特搜第938集提到友邦巴拉圭欲台投资，被外交部以不存在交换条件带过。今天登场的是前友邦布吉纳法索、前民选总统卡波雷，2005年曾以国会议长身份访问台湾，获时任总统陈水扁接见。然而伊斯兰极端圣战组织各地博火交战，民怨四起。今年1月由中校达米巴发动叛变，2015年光荣上台的卡波雷，2022年黯然下台。Le mouvement qui regroupe toutes les composantes des forces de défense et de sécurité a ainsi décidé de mettre fin au pouvoir de M. Rochmar Christian Kabore ce 24 janvier 2022.达米巴推翻民选总统卡波雷，政变军人透过国家电视台发声明，军队和平接掌政权，一晃眼过了8个多月，政权推翻再推翻。Burkina Faso's junta leader Lieutenant Colonel Paul Damiba was overthrown in a coup on Friday for failing to curb the worsening insecurity linked to militant groups in the country. Officials say Lieutenant Colonel Damiba offered his resignation on the condition that his security will be safeguarded, but there are reports that he has fled to Togo.Le lieutenant-colonel Paul-Henri Sandaogo Damiba se serait refusé au sein de la base française à Kamouensin en mesure de planifier
une contre-offensive afin de semer le trouble au sein de nos forces de défense et de sécurité. 一模一样的手法再度上演，军方官员夺取国家电视台控制权，宣布解除军事领袖达米巴职位，由34岁的陆军上尉卓尔主政。Considérant la suspension de la Constitution, considérant la dissolution de la Charte, le président du mouvement patriotique pour la sauvegarde et la restauration, le capitaine Ibrahim Traoré, est chargé de l'expédition des affaires courantes de l'État jusqu'à la prestation de serment du président du Faso désigné par les forces vives de la nation. C'est un sentiment de joie.Je suis fier d'être Burkinabé. Je me suis mis à soutenir et capitaine. 作为西非文明古国，布吉纳法索人口约1600万，首都瓦加杜古位于国土正中央，是布吉纳法索最大城市 ，AKA 文化经济中心。1960年脱离法国殖民独立以来，国内政局始终不稳。布吉纳法索仅约23%国民识字，为最低度开发国家之一。布国与台湾2018年正式断交，改和中国复交。靠军事政变上台的达米巴曾承诺让国家更安全，但近来暴力事件只增无减，引发民众不满。这回亲俄的卓尔上尉，不少人甚至挥舞起俄罗斯国旗。Bon, bon, nous ne sommes pas là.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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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政治和民间社会活动也都暂停。晚上9时到清晨5时实施宵禁。平静的日子还没到来，街头弥漫不安的气氛。自2015年第一次圣战攻击以来，布国已有数千人丧命，约200万人因战斗流离失所，政权更迭，恐攻不断，苦的永远是底层人民。这是何等可恶的事情！NASA 飞行器撞击小行星。当彗星撞地球，大家千万别抬头，但现在稍微可以抬起头来看一下。美国太空总署 NASA 在9月26号执行的双小行星改道测试，成功将去年11月24号发射的 DART 飞行器撞击小行星迪莫福斯，借此改变该行星运转轨道，有助于应对未来有近地天体威胁地球时能制定有效防御计划。 3, 2, 1画面上看到的是飞行器撞击小行星迪莫佛斯前所拍摄的最后影像，小行星表面布满大小不一的碎石，而这是科学家第一次如此近距离的观察小行星。人类首次的撞击小行星计划，直径只有19公尺的飞行器以时速约2.2万公里撞向距离地球约1100万公里远、宽度约163公尺的小行星迪莫佛斯，被形容是用高尔夫球车撞金字塔，顶多撞出一个坑洞，大概就像这样。迪莫福斯被撞后不会粉碎，只会将其绕行身旁。约780公尺宽的小行星迪莫斯周期从11小时55分缩短至11小时45分，而这两颗小行星在撞击前后都不会对地球造成威胁。位于南非天文台的大型望远镜也拍下太空船撞上小行星的过程，画面上可以看到下方行进的光点发出剧烈的光芒，代表的是撞击的一瞬间。Our model suggests that it's going to change the orbit by a little bit, but even a little bit is enough to matter. So even just a small change in the orbit could mean that the asteroid is on the other side of what it's orbiting in just a few weeks.许多科学家相信6600万年前恐龙灭绝原因是一颗直径10公里的小行星冲撞地球，光是迪莫福斯大小的陨石撞击威力就相当于数倍核弹，直径超过1公里的陨石更可能造成世界级灾害。所幸目前科学家预测未来100年内都不会发生此类危害，然而太空中仍有许多尚未被侦测的小型物体。此次撞击的小行星迪莫福斯仍需数周分析观察后续效应，欧洲太空总署也预计在4年后重返这对双小行星进行研究。放眼世界，征服宇宙。快追踪订阅老天鹅娱乐，随时掌握最新动态。